欢迎收看《关键时刻》，我是张道和。美中大战开战之后，到底谁占了上风？我们从态度上面就可以看得出来。还记得川普在这个课了中国10%的关税之后，他说马上要打电话给习近平，而且24小时的通牒令。现在完全不一样，因为中国反制了这个15%的关税之后。川普改了态度，他说：“来吧，随便你吧，我会在适当的时机跟他谈，没关系 ，Let's fine， 我根本没有差了，谁占上风，从态度就看得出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川普的底气非常够。这一次美国课了中国10%的关税，中国课了15%，看起来多，但其实摊开数字一看，美对中才5000亿美元一年哦，这么多，但是中对美才1000亿美元。”这个数字要怎么打下去？现在你不遵循墨西哥、不遵循加拿大的方式的话，我继续杀，包括了巴拿马从一开始的退出"一带一路"到现在，包括了要考虑取消李嘉诚公司的合记黄埔经营附近的港口，完全跟中国做一个切割，甚至在乌俄战场上面，你乌克兰要我的军援，不要只要钱，你要拿稀土来换。这表示一件事情，就是川普的脑中只有一个字，就是 money，money，money， 还是这个图示，就是这个 money。那在 money 之后呢？现在对于中国，你不卖我面子，好，我要杀了他。怎么杀？今天行政命令签了，要取消小额包裹免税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，因为中国引以为傲的电商，包括了 Shein， 包括了 Temu， 全部一条龙系呀。原因是因为它冲击了中国的电商至少每年1.6兆商机。好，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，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，大家好；时事评论员张宇轩，大家好；资深媒体人吕国珍，大家好；专业专家林廷辉，大家好；资深的影剧记者年长玉，大家好；桃园市议员黄敬平，大家平安。聪哥，我们刚刚提到了前面有中美大战，昨天我不是讲嘛，12年第一仗，哇，好凶，没错，看破手脚了啦。美国之音他就已经讲得非常明白，你现在中国寄出了4项的这个制裁里面不痛不痒嘛，难怪川普会说没关系啊 ，Let's fun， 没关系。好，但他继续玩你哦。继续玩你的时候，我今天看到最 shock 的是，他今天对于行政命令取消了小额包裹免税，对，他要往中国引以为傲电商砍再砍。没错，是让川普说要让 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， 对不对？他说了，我要维护美国的利益。那利益是什么？简单来说，这个都很抽象，但是他其实非常清楚，就是钱。我只要让美国人看到钱、看到利益的话，美国人就是站在我这边。好，所以他现在呢，他现在跟中国在谈的时候，他也要中国的钱啊。问题是中国现在呢，中国在昨天不是还对他说寄出15%的关税，所以呢，他就说没关系。我原本呢，他要跟习近平谈，他现在说我会在适当的时间跟他谈，我不着急。然后被他问到说，中国也对我们科15%的关税，他说 That's fine， 为什么？没有关系。他说我们在对付中国还有其他国家上面都做得非常成功，所以言下之意是他相当有底气啊。我不怕，你来吧。对，那为什么会这么有底气呢？简单来说，因为目前为止来说，他几乎是屡战屡胜嘛。包括说，你看这个加拿大跟墨西哥，他们目前为止各出1万的兵，然后25%的这个关税就延后30天。包括巴拿马退出"一带一路"，甚至现在最新的消息，巴拿马就说好啦，我不只要退出"一带一路"，我现在呢原本给李嘉诚这个合记黄埔公司经营的2个港口呢，我原本要把它取消掉，我可能把它取消掉。这是一个誓死效忠嘞。对啊，那好，除了这个之外呢，人家都有拿到实质的东西嘛。另外一个乌克兰。泽伦斯基呢，现在就说，我要军援，但是呢，川普就跟你说 ，OK， 你要军援可以，你拿你的稀土来换，稀土来说价值好几千亿，所以你看钱都是钱，好，所以现在呢，我要怎么让中国会痛？我抓住你的7寸，那抓住什么7寸呢？他有一个非常有意思，在这次科中国关税的时候，他还同时做了一件事，他签了一个行政命令，说小额包裹免税这个状况呢，我把它取消掉。那什么叫小额包裹呢？因为过去一段时间，美国只会对$800以上的东西我要课关税，所以很多中国的商人呢，800块以下免税，我就用这样子记，赶快送。对，所以什么 Temu 啦，或者说什么Shein那些800块以下的包裹不被课税，但是这个呢，至少到目前为止来说，一年送到美国去有1.6兆台币，就呢，这个也只有川普知道啊。川普知道说，这个是你的7寸，所以我把它取消掉，这对中国的影响会非常非常大的一个状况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，我跟他讲，为什么川普有底气？我跟他建议一件事哦，现在你要看川普的这个行动的时候，除了看他的 True Media 之外，你还要看美国之音。对，因为美国之音呢是他非常忠实的伙伴 ，Lake 的一个本来要参选参众议员的，去这个地方，所以他写的东西其实代表川普的意志。他说什么？美洲贸易战开打。北京出台4项这个对美的反制，增加谈判筹码，但力道有限，所以这表示什么？不动。对，这就是川普的想法。川普说不好了，不好，所以就跟你讲，目前整个状况来讲的话，川普完全是不急
I'm fine。好，我就讲这一次他取消了所谓$800以下的这个所谓最低的限度，那为什么对2家公司造成非常大的影响？就是一个是 Temu 来说就是所谓拼多多的海外版，另外一个就是SHEIN来说的话，很多台湾人可能也会买这个他的衣服。这2家公司来说的话，你知道去年哦，光是去年哦，你知道有多少商品输到美国去吗？多少？14亿件，14亿件，14亿件的东西，从这样一年14亿件，这个$800以下的这个豁免，他们用了14亿件哦，所以14亿件来说的话，你看很多商品就这样送到美国去嘛。那尤其是他现在呢，把这个免税关卡卡住之后，现在美国的这个邮政单位说我们不收来自香港跟中国的包裹嘛。其实很多人哀嚎哇，完蛋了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先不用寄给我，你们先到关税去这个付关税之后再来嘛，就会变成是这样子嘛。所以现在美国不收这些，美国邮政单位不收的原因是这样，你要去付关税。好，那付关税之后变成怎么样？你看原本的这个运动袜1双3块钱，可能会变成4块美金，多1块了。对，然后智能手表的话，15块会变成大概约莫多5块了。对，也就是说会上涨大概15到35%左右。那我就跟你讲，这个SHEIN一件衣服来说，我就是图你便宜嘛。结果你现在贵了15%到35%，那你觉得赵豪，你觉得大家会怎么样？成本要变高。对啊，那我就不要买嘛，我就买其他的嘛，我买亚马逊的总可以嘛，我买其他的厂商总可以嘛。所以这样的状况来说，会对这2家公司呢，会造成非常大的这个影响。那这2家公司非常大的影响之后，赵豪你知道吗？原本呢，中国这几年不是经济已经很不好吗？他想说，我幸好我找到这个漏洞。那你知道现在光是SHEIN跟这个 Temu， 他们至少有50万家的厂商在他们这个平台里面卖东西到美国去。你说这个里面有50万家？对，然后这50万家里面来说，养活了大概是200万人左右的一个状况。所以这个等于是中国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就业潮啊！这样我听懂了。川普今天砍，他今天把他这个砍了下来，砍下来之后，他只要剑指的是中国的心脏。对，里面有200万人，生计通通受影响。对，好，我们不要说通通受影响，30%、40%受影响，你看对影响多大？对，好，那我为什么说他要做这样一件事呢？因为很简单，我跟他讲。他这种中国的2个低价的产品卖到美国去之后，你知道美国这2年的时间里面来说，美国那种中小企业就是一样在卖这种所谓的袜子啦、卖衣服的，他一共倒了大概5000家左右啊。所以就说，你的低价的卖到我这边，我倒嘛。那现在我把你堵住之后，换你倒，所以我才跟你说，这个就是一个美国跟中国之间的肉搏战。我的这个就业机会就是减少，就是你增多；你减少就是我增多。所以这两个之间的这个肉搏战来说，我相信这一点呢，可能会让习近平觉得非常痛的一个状况。他非常痛，那要怎么办？当然是要找人去谈啊！找人去谈。观众朋友，你看他这个人，对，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做何立峰，是感觉好像哇，他现在可是主管经济的副总理，很大哦。对，但是这样一看起来。没用啊，一个空壳啊！对，我跟他讲，过去刘鹤跟美国关系可是非常好，但是何立峰呢，跟美国关系完全都是不好，尤其是现在呢，美国就说啊，你不要这个来这个玩一套说一套做一套，我们就跟大家讲，前一阵子不是卢比欧跟这个王毅有谈过一件事吗？那谈过的时候，当时中国就说，你看好自为之哦，直接唱白哦。对，王毅跟你说你美国要好自为之哦，可是人家去问卢比欧，卢比欧就说没有这件事啊。我在听到翻译的时候，没有听到说他说这件事啊，然后他还说啊，中国喜欢玩这种把戏啦，这个英文说一套，中文说一套的这个状况，所以你就知道说好，那何立峰出来的话，那人家会不会也是这样认为？何立峰很多中国的网友就说哇，他搞砸的事情还真多啊，中国网友也不看好，因为搞砸很多事情，所以你要说他出来谈判会不会不太好？好，那到底他搞砸过什么事情？第一个，我们刚才讲。他之前曾经担任过这个天津市的非常重要的职位，结果现在我们如果去看天津市，目前为止在滨海新区的时候，有13年的这个建设周期，有37万平方尺的这个土地是变成烂尾楼，就是烂尾楼一大堆哦。你看，这就是烂尾楼，这个在都空城，对，海滨新区这个地方都空城，这就是何立峰。他在担任这个天津的副市委书记的时候搞出来的。好，海滨新城，他说要大力建设，好，大力建设不完，就变成是烂尾。这是他的第一笔。对，然后呢，第二笔是什么？我们今年不是中国春运刚结束吗？龙狗郎。对，你看，我们跟大家看一下高铁，你看。人冷清清弄不朗，那你说没有啊？他们不是也是要回家吗？那回家高铁冷清清的话，那他们怎么回去呢？我跟他讲，他们现在做的是另外一个叫做绿皮车。你看中国的绿皮车，你看人挤人啊！现在中国的绿皮车反而是他不搭高铁，搭火车。对，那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很简单，你看这就是我们看到的绿皮车，绿皮车真的人挤人，大家挤成一团的这个状况。那反观高铁是门可罗雀。好，那为什么这样？因为第一个。
因为高铁的门票来说，我们以这个广州到长沙为例来说，高铁要385块，然后绿皮车要18块。那问题是，赵和问你，如果我现在收入已经大幅的下滑，那我甚至我都没有钱的时候，那请问我要坐什么车？火车。对啊，我当然坐绿皮车嘛，所以我就坐绿皮车，不坐高铁。好，高铁没人坐。好，那这个高铁没人坐之后怎么办呢？你知道吗？这高铁目前中国大概约莫4.8万公里左右的高铁是世界第一，没有人坐还拼命盖，拼命盖，拼命盖。那拼命盖到这样为止来说，你知道吗？他们现在能够赚钱的这个铁路只有6%，其他都赔钱。那你知道，事实上我就跟他讲，我们去查一下数字啊。目前为止，中国的高铁的这个负债是1兆美金左右，就是它亏钱亏得非常多。但是怎么办？所以它就涨这个票价，涨票价之后，民众就不愿意坐，所以就变成是高铁越来越没有人要坐。好，那你想说，那高铁为什么会弄成这样？因为很简单，当时他在何立峰在当发改委，他说了一件事：今后每一年都会有一批高铁在建，一批高铁通车。所以他当时下了一个命令，说我们用拼高铁的方式来救我们的经济。又是他出的点子，这已经是第2笔了，难怪中国网友完全看衰说啊，如果是何立峰的话，前景堪忧啊。对，好，那紧接下来的话还有第三个是什么呢？因为最近中国的房价一直在跌嘛，对不对？前一阵子万科，中国最大的这个地产公司万科出现问题，股价一直跌，对不对？然后不过目前为止，大家都认为说今年中国的房地产恐怕很糟糕，因为目前的烂尾楼实在太多，包括房价下跌、销售量下跌，大家都觉得今年很糟糕了。好，那很糟糕的时候，为什么这样说呢？你看，事实上之前呢，他在当这个副总理的时候，他曾经有说我们要救房市，那怎么救房市呢？他就说，我们要什么？烂尾楼要处理的这个处置攻坚战，保卫购房人民的合法权益，他说要保交楼这样的口号。对，他就说我要救房市。问题是救房市是由你来救，救到目前为止来说，你看你也知道，中国房市没有救起来啊。所以你看，他所到之处，天津搞出了这么多烂尾楼，然后高铁搞出来之后，这么多闲置的产能，那就目前为止来说，房地产你也搞不起来。那这么多的这个过去的这个丰功伟业，大家都说丰功伟业了哈，但事实上是造成了中国经济本身的负担。那他现在如果他来当这个所谓的谈判的第一把手的时候，你觉得会怎么样？所以来说嘛，目前或许习近平其实不是不想谈，而是说我真的要让何立峰去谈吗？他可能自己本身都打上一个非常大的问号。好，你刚刚看到的是现在对于中国来说，你推出何立峰来说，你完蛋了，因为他完全没有一个实战的经验，过去的经历这么的惨。好，但是问题点来了，现在对于川普来说，国伦哥。不单单只是想要弄中国，川普的野心可是很大。他曾经说我要在火星上面，我要插国旗的人哦。而他现在靠着4个，他要把地球上面人全统治嘛，包括了能源、工业原料、科技跟粮食。光这4个，中国就被掐在脖子上了。对，川普是商人本质，他很清楚什么叫敌人的弱点，所以这一次他非常清楚是习近平最怕的是什么，控制他的工业原料跟能源。所以川普一上任说。宝贝吧，我要钻石油，我一直挖石油，要成为全世界最大的石油出口国、天然气出口国。但是你以为川普只是要卖石油吗？不是，他是想要从商人的本色去控制中国的能源、工业原料、科技跟粮食。习近平有可能4大皆空，因为川普的算盘打得非常的精啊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川普一上任之后，已经开始在造 LNG 船，而且美国的业者开始跟中国业者签约，本来1年出口到中国的天然气大概430万公吨，那将近6%左右。现在1年签了，已经超过2000万公吨，是5倍。那时候到时候中国是怎样？超过30%的能源来自美国，这才是可怕的。那有个关系就会改变了，中国跟俄罗斯的关系就会改变了。俄乌战争的时候，因为俄罗斯被全世界封锁嘛，所以大量的石油、天然气只能卖给谁？卖给中国，再由中国出口军事武器给他，等于如果没有这个去支持的话，俄罗斯的普丁很快就垮了。所以川普是多么的聪明，所以他非常聪明，他有2个战线。第一个是我挖，我一路钻完之后呢，我要把这些石油或者是这些能源卖到中国去，我先赚一笔钱。另外是我分化中国跟俄罗斯的关系，你们铁杆兄弟吗？没有哦，我卖的比较便宜哦，你就还要买俄罗斯的哦。现在整个双管齐下，所以川普是非常聪明的一个商人，知道什么叫本质，什么从上游去切住人家的喉咙。所以天然气跟石油是非常重要的，一来是控制上游，再来是中国的电、工业原料，再来科技、粮食。
都被美国控制住了。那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其实早在2016年的时候，川普就逼迫中国业者，他第一任的时候，川普1.0的时候，逼迫中国石化业者跑到美国去盖码头，盖什么码头？包括德州跟宾州去做天然气的接收站、出口站，还有乙烷的出口站。那要走哪里？走巴拿马运河才可以去美国，才可以去中国，才回美国。所以巴拿马运河为什么会非拿到不可？而且中国前10大业者像卫星石化，早在2018年就跟美商合资砸了100多亿，在德州盖那个液态乙烷的出口码头，已经竣工3年，那为什么没有竣工3年？为什么没有用嘛？因为拜登上任了，就把它挡住。那业者手上还有14艘的大型乙烷厂，刚才不是看到乙烷船吗？对，这些船是要干嘛的？等到川普钻吧，宝贝继续钻的话，美国油气一开采的时候，这些页岩油气、天然气就会大量的增加，然后每一艘运到中国，你知道赚多少钱吗？赚1亿美金。你说一艘就1亿美金，满满的钱。所以光这家业者就有14艘的船。本来是被拜登挡住了，现在川普一上来就马上运过去。重点不是1亿美金，而是这些一趟就1亿美金之外，它是基础的工业原料。中国会成为美国乙烷的第1大出口国，它拿去做什么？不只是当能源去发电，变成你家的瓦斯，还要做成衣服跟各种生活用品。所以中国自己也说这件事情，这是中国自己的网站嘛？中国已经成为美国乙烷出口的第1大目的地啊！现在而且还说迅速增加的美国乙烷产量出口量，正在改变世界石化的这个行业的格局，其影响是深远而且是长期的。所以川普想要什么？称霸世界，改变石油化工业哦。所以他不是在卖石油、卖天然气而已，他是在卖基础工业原料，控制中国原料。所以如果迅速增加的话，改变世界的格局，他是在控制世界。我还以为他只是想要赚那1亿、14艘、14亿这样，没有，原来他拿巴拿马运河也是为了让这些船可以过去，算得可精准，都是钱。所以每一艘运过去的话，赚大钱。重点是习近平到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为什么现在这么怕？一招来逼他。你到时候你的电，你发电的天然气30%来自美国，对，再来你的工业原料来自美国，因为第1大出口国就是美国，你大量用它。再来你的粮食，川普也会逼你买粮食，你以后你的猪肉其实是吃美国的黄小玉长大的。再来是科技又被美国掐喉咙了，4大皆空。所以川普的创任本质非常清楚，我就是要掐住你的喉咙，你的弱点在哪里，我就打下去。从我们刚刚提到弱点在哪里，我们要给它打下去。没错。现在中国的网民、中国人民现在已经接近疯狂了。是。大 S 死掉，哀悼一下怎么了吗？是。这个雷军发一个文，就是哀悼大 S 过世。现在整个中国网民整个疯掉了，对，狂骂，快疯掉，延上到什么程度？对，我们知道中国网民来说，有些当然比较激进，有些比较理性，但是呢，事实上这个雷军呢，他也是说在网络上，他想说啊，大 S 过世嘛，那我就发一个 RIP 这样一件事，我觉得怎么了吗？我觉得这也蛮合理的啦，但是只是说很多人就开始出来骂他。因为为什么？很多人就说，你看网友就说，不愧是羽田军，就雷军嘛，啥热度都蹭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雷军呢，他自己要炒作他的小米的车子嘛，他也是能够炒他的声量，他都炒。很多人都很气耶，他说，我8年买了3个小米手机，我发誓今后我不买小米了。对，他说你怎么会蹭大 S 呢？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，你看雷总那一个嗑药猝死的这个女明星，有什么好值得你这个发微博的？好，那雷老板还是关心一下小米车祸的车主吧，还有被小米车祸这个车主祸害的这个路人吧。然后还说评论区烂完了，所以你都知道事实上大家都在骂雷军，说你在那边蹭什么这个大 S 的这个状况。好，那除了这个大 S 这个蹭大 S 的这个状况之外，我们就讲大家都好很喜欢蹭大 S， 最爱蹭的呢，蹭王之王汪小菲。我们就必须说，我们昨天讲啊，他来台湾的时候呢，让大家拍好拍满。然后在30分钟的这个大雨滂沱之下淋雨，然后这样走回去，然后跟大家90度的这个鞠躬，连主持人可能都做不到他这样的鞠躬的方式，太难了。对，然后你看，好，那现在最新的力作是什么呢？他讲，你看之前就说我装我不对，死的应该是我，谢谢你骂我，谢谢你爱惜远。你看。他人你怎么回事啊？然后他不是还说老婆我好想你，很多人都觉得说奇怪，你现在是有老婆啊？你现在老婆是谁？你现在老婆又不是这个留言一直改来改去。对啊，所以呢好，那后来呢，网络上又传了一个说疑似是汪小菲写的这个悼念大 S 的文章。好，那我们讲，你看西元，当我得知永远失去了你，我的世界立刻变成了灰色哦。
讲的真的还是假的啊！他后面更是感人哦，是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相遇吗？你笑的那灿烂，对像春天的阳光，温暖了我整个寒冬，仿佛全世界都在为我们让路。你总是那耀眼像一颗星星，而我是心甘情愿做那个仰望星空的人。我要哭了。对，没错，听到这里我都起鸡皮疙瘩，真的好感人的一段话。你看，仿佛全世界都为我们让路，你总是那耀眼像一颗星星，而我心甘情愿做那个仰望星空的人。结果你有做那个仰望星空的人吗？当然是没有哈。那后来讲了那么多，然后后来说孩子们很好，我们会照顾好他们。那如果有来生，我希望我们还能够再相遇，在某个阳光正好的午后重新开始。我会紧紧的握住你的手。你有顾虑到别人吗？你一直满满想说还能相遇，谁要跟你相遇啊？对，现在大 S 可能想跟具俊晔相遇，不想跟你相遇嘛。所以呢，事实上在讲这个文章，大家想说你写这个在写什么？你到底这个搞什么？所以他继续蹭。好，那蹭到这个为止来说话，当然网络上就会有人出来就说，这个要暴露身。事实上我们也知道了，汪小菲就是蹭。但是现在又有另外一个，就是他之前的这个女朋友，然后就出来说叫张颖颖。张颖就说什么？他就说啊，一定会翻车的啦。然后就说这个世界疯了吗？他说大 S 的痛苦就是汪小菲造成的。然后他就说他现在就是在把这个人设设为这个所谓深情。他说汪小菲总是认为说深情的人设百试百灵，所以就说你就知道说事实上这个张颖颖说，其实造成大 S 所有痛苦了，那就是你汪小菲嘛。而且这张颖颖非常非常厉害，对这张颖颖可是当时在大 S 里面的那个小三的角色，是没错，知山当山哦。对啊没错然后他现在为了要洗白还是怎样，良心突然发现了对，他写了一大堆，全部都在泡汪小菲。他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他可能也听过汪小菲说他很多事情嘛，他就讲嘛，他说这个大 S 为了要结婚，然后这个从吃素变成吃肉嘛，然后他站台的，他事业几乎都是借钱给他传说他借给他1亿。1亿人民币嘛，然后他拼死凑成了儿女双全嘛，生了1男1女嘛，然后导致因为他生孩子之后变成是海狗，被骂海狗，对，骂海狗。那好，那因为他后来在住北京的时候受不了北京的时候夏天会有所谓，春天会有棉絮，然后打开窗户，这个汪小菲会打开窗户啊，呼吸外面的空气，然后还问说你为什么不喜欢？可问题是人家都已经过这样敏，他了，就是这个样子了，对。然后后来不是他离婚之后呢，他们还不断的骂他。这个汪小菲骂他，然后包括说张兰也骂他，另外一个状况，所以你就知道这整个文章里面来说，就是他整个把所有的汪小菲的这个所有的过去怎么作践这个大 S 或者怎么骂他的，完全都把它写出来。他直接写得非常白哦，他说他受到所有伤害都是他带来，最后网友美化说，如果他还在身边，一定可以救回来。可是他的身体是谁变这么差？对，不就是因为你汪小菲吗？而且还直接说了。你之前你的家人是怎么弄他的？他任由自己的母亲网暴、污蔑、抹黑他，还在家里的楼下公安局巅峰发文，亲自举报他。对，流产不坐月子，这是为你录节目。天哪，直接把话讲更白了。对啊，所以我就说他把他很多过去都细数了一遍嘛。那我就讲。事实上，我就说，为什么大 S 身体会不好？但当然，因为他原本从吃素变成吃肉，然后后来又生2个小孩，都这个样子。然后他还说什么？过去3年呢，他和他的母亲扒光了衣服，没有任何尊严的这个造谣抹黑。如今呢，一群人又开始幻想他多么爱他，就是汪小菲多么的爱他。然后一群人为他换了几次头像，就开始美化他。一群人为他拍感伤的 MV 一样的雨中漫步，竟然心疼这个男人。就是那个画面，对，没错。那 MV 雨中漫步，对，汪小菲吗？没错。然后他拿他的人设的离世来为他设人设，就是所有人公开的什么爱啦，实则所有的苦难都是他带出来的。伤害他最深的人呢，就是迅速的飞涨，就是说汪小菲因为这样就涨粉嘛，对。然后深爱他的家人朋友没有一个公开露面，而他伤他最深的，他已经演了一出又一出的苦情戏嘛。所以等于是说，他用这种苦情戏一出一出的演之后，再继续炒高他的人设的这个状况。好，那除了炒高这个人设之外，现在呢，当然就有人出来帮这个汪小菲说话啦。那是谁呢？就汪小菲现在的老婆马小梅。马小梅说什么呢？他也加入啊？对，没有错。他说什么？他说你看。他说：“我们真的很累了。那家里楼下堆了一堆媒体，对。谁引来的？等一下我就问谁引来的？不就是汪小菲自己引来的吗？因为大家都知道他很喜欢演戏，就让他看这个戏哈。那我老公人很难过，2个小孩已经没有妈妈了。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照顾好2个小孩。大家如果觉得我做的不对的话，或者有什么怨言的话，怒气往我身上发。如果今天有什么事情，你们冲着我来，你们骂我，不要对我老公和2个孩子还有过世的人。好，大家讲对啊，他讲的好像没有错啊。可是问题是。”这个问题就来了。我跟大家讲，事实上，在整个这个蹭的过程里面来说啊，
谁要高调？没有人要高调。你看，不就是你汪小菲？对，今天大 S 的骨灰回来，对不对？那骨灰回来之后，你看他们是这样，他们当初就说大 S 的遗愿是说不要打扰他们，对不对？所以回来的时候，你们也不要尽量不要拍东西，哈。然后回来的时候，因为他是坐这个私人包机回到台湾来的这个状况，疑似他的骨灰，那由居业送他这个上车的这个状况，那这样，你看你看多低调。回来的时间什么都不跟你讲，然后就这样子很低调，要把这个后事办完。那甚至人家去赌说你们在哪一家这个所谓的这个葬仪社办的时候，他们都说不说，他们都不说。他们很低调。那谁那么高调？到目前就你汪小菲都是谁在演？都是你汪小菲在演，然后张兰在演，然后你老婆也在演。那是当然我们必须说啦，这个张怡宁可能现在也是在演嘛，对不对？就出来演嘛，大家演成一团嘛，所以搞了老半天是这样。真正过世的他们家是很低调，但是反而是周边人演成一团啊。倪姐，我们刚刚提到了，现在好多人都在蹭大 S， 包括雷军被骂了，是好，包括了张兰，好，包括了这个汪小菲，包括汪小菲现在的太太都是被骂。好，现在重点是现在智商当三的，好，这个张颖颖她也直接出来，她讲的非常白哦，她把整个都写的好像非常好。大家想说，你现在是洗白了吗？还是你良心发现了吗？我跟你讲。狠人还有比你更狠的人，还有更狠。张颖颖之前是因为她是小三嘛，她自己也承认她介入汪小菲跟这个大 S 的这个婚姻里面啊，但是她今天她跳出来，几千字的文章写了啰啰嗦，刚刚聪哥已经讲过了，这中间他还帮大 S 讲了很多的话，他说我是冒死出来讲这些事情啊，所以后面他是不是还要爆什么狠料，我们就等着看哈。好，那我们再来讲就是说汪小菲了哈，他的一个。风光的女朋友叫张雨绮，她的新女郎就是周星驰女郎，那时候非常高，这张雨绮很漂亮的，只是呢经常出现暴力场面，在什么机场啊还互殴这样子。互殴，对，大家讲说这是薄板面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张雨绮的助理自己跳出来讲说，他们吵架的时候在家里对抽耳光，助理自己讲的啊。他说这个汪小菲还跟我讲说，哎呀，你忍耐一下了哈，我们这个小张啊哈，个性比较倔，你也不要介意，可能这个连助理都被波及了这个样子。好，那是被京城四少的头哈，被人家赏耳光当众，其实是已经就是说新闻已经有点不堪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力挽狂澜，就是追上了两岸当红的大 S，14天追到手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风光一定要办这个婚礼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他一开始却跟这个所谓的张雨绮，大家互抽巴掌，有没有说这已经够丢脸了？对，是不是？汪小菲他也承认哦，他说对我当时是痛苦并且快乐着，好，已经被打到疯了情况之下，他为了事业，好，他去跟大 S 登记结婚，是一切之后又变了不一样了。现在又是汪大少爷哇，娶了两岸最红的小仙女大 S， 那个婚礼其实办的是非常的风光，就是说。包括就是你刚刚讲什么雷军什么这些人，其实他们通通什么腾讯之类的，头都有来参加这个婚礼，是非常厉害的。好，接下来到台湾来 ，S Hotel 我给你开下去，就是以 S 为名的嘛，这个饭店开了，也是一个大事业的开始。可是你知道吗？这后来演变成借据都历正，可是他很多的钱就并没有还清楚给大 S， 所以后来官司完全不认了，官司是这样在打，所以这不是黑化的开始哈。还有呢，你知道吗？大 S 怀孕的时候，我们不讲美容大王嘛，爱美爱得不得了，对不对？但是她怀孕的时候，因为身体的关系，水肿成这个样子。这个项链是这个是张颖颖，对，这个时候已经婚内在出轨了，黑化开始。为什么？我有名了，我有钱了，所有人都扒上来。对不对？所以就说，除了蹭之外，黑化之外，我还要得到那个利益。不是，莲姐，我觉得现在最可怕的事情是什么？张兰她就直接承认了。哦呦，你们不要说我蹭流量哦，我是懂得去接住流量。而接住流量之后呢，他还把他自己的这个孙子，还把他自己这个大 S， 还有这个汪小菲的孩子拿来当做他的商品用。大陆的主持人直接问他：“张兰女士，你是蹭流量女王，对不对？你介不介意我这样问你？我不介意啊。”告诉你哦，流量来的时候，你接不接得住啊？意思就是说，那流量太大了。我张兰大女士，我还不见得扛得住。他根本不 care 啊，我非扛不可啊，对不对？是流量自己打在我身上而来的。好，所以你知道吗？他就是为了蹭这个流量之外，你知道哇，这等等的，人家就说这蹭流量这样蹭吗？连那个大地震他也要蹭啊哈。还有这个。他心心念念就是那2个孩子哈，可恶！大 S 有讲啊，他离婚协议书有讲，就是说他的小孩
不能够曝光，因为还小嘛，你要隐私，你要保护他们嘛，这是很多父母的心声。但是张兰说，哎，是我的孙子，为什么不能曝光？好，所以就无所不用其极，只要有照到，他就一定要抛上去。其实大 S 已经警告过他很多次了，就说还在北京的法院哦提出告诉哦，张兰才不管呢。哎呀，弟弟最爱吃辣的哈，我们来吃这个嘛。为什么？他除了曝光他的得意孙子之外，还在促销他的酸辣粉啊！这个婆婆，这个奶奶，你说是不是非常的荒谬？